大概2两左右。那我等下看后面如果有大只的话，就把你放了哦。如果比你小只的话，只能带走了。这里面有一只小的，刚才过来的时候它躲到这底下。哎呦，这个太大块了吧！哎呦，哎呦，这石头线，你看，我要找我的铁线。哦，在这边，好小一只啊！出来！按到它了，哇，还要加我！你们看一看，这么小只的，这只比前面那一只要小很多，只能留前面那一只，这一只给它放了，不要了。哎。这个风太大了，然后吹的水面都是一直在动，然后我一直以为说，就是一直会给看错了。那个只要有一个黑黑的地方，我就以为说有螃蟹在爬，不好找，风太大了。喂，这边有一只。勾它后面，它不要顶在上面。好，太松了，出来！不要再抗拒了。哇，这只个头找了好长时间，这只个头还算比较大的，不错吧？可以给它带了哦。这只也是小个头啊！哎，我前面这边找都没有，小只的放进去吧。找了好长时间，都没有发现更大的了。哎，算了，不找了，准备回去了。